哎，你今天要做什么？哦，今天吗？因为我觉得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外面的空气就很不好，然后就觉得喉咙有点卡卡的，然后我就在想说，我是不是确诊了？然后我就去捅了一下鼻子，然后发现幸好是阴性，所以今天可以出门。但是啊，我想说，我们来做一个那个可以清肺啊，然后润喉啊，然后让整个呼吸道、让肺部比较得到一些滋补的饮品。哦，那这个也是因为最近真的也蛮多朋友确诊的啦，然后我就会把这个配方传给他，因为反正在家里有时间嘛，然后食材我也帮他准备好，然后就可以在家里自己料理一下下。嗯，那准备了几个东西啦，我觉得刚好现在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昨天才从那个果树上摘下来的这个荆棘哦。那这荆棘有什么好处呢？坦白说，我真的只知道它对喉咙很好而已，可是我记不住。但是我帮大家 Google 了一下下，哦，他就说这个荆棘啊，它有润喉、有化痰、有清肺，而且还富含维生素 C，哦，它可以帮你的气更顺啊，然后可以止咳哦，尤其是很多得到新冠 COVID-19 的朋友，他都反映那个咳嗽很厉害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东西。然后啊，它还可以预防高血压、血管硬化，然后那个各种的心脏方面的问题哦。那我们今天就要用这个来煮，然后同时搭配枸杞跟冰糖，枸杞跟冰糖。那枸杞也是一样，其实是一个人家说对身体很好的东西，不仅那个美容养颜呐、它其实还可以补肾强身哦，那清肝消炎等等。那今天就用这几个东西来，我们来料理一下下。这其实还蛮简单的，就是只是把它们混在一起，然后稍微熬煮一下就可以了。那在这个熬煮之前呢，我们要先把这个荆棘啊，先把它对半剖开，对半把它剖开哈。好，我们也来试一下这两把刀子，一把是多样屋的这个奈米陶瓷刀，这是奈米做的，所以它非常的坚硬，然后另外这一把就是那个瑞士维士，就是没有错，瑞士刀的那一个厂商哦，它的一把专门切那个番茄的水果刀，那它有锯齿状。那我们一半用这个来切，一半用这个来切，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切的心得怎么样。那切好之后啊，我就会把它丢到这个锅子里面去。哦，切好之后我就把它丢到锅子里面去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来切了。先拿这一把，哦，就是记得哦，这个金枣棘啊，一定要先洗干净，然后这一把还蛮好切的，它其实就是简单把它锯开，丢进去。然后这个我们试着这样子来，刚刚是对半切，这个我们这样子来切，嘿，切好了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长得比较大颗，它其实有点慢慢的把它锯开，然后里面其实肉不多啦，但是这个可以直接生吃，这样子很简单的就把它锯开了，锯开就把它直接丢里面，大概15颗到20颗就可以了。哦，很简单的把它锯开，真的这个刀子很省力，要小心一下自己的小手指头。然后这个用完，我们再用这一把耐磁刀，耐磁刀来试试看。这把会比较不一样，因为它是单面开刃的，它的好处就是会避免这种水果啊，因为你双面开刃很容易让它氧化，氧化就是比方说苹果，它就会变成那个褐色，那这种单面开刃的就会避免那种状况的发生。它也是很好切。
基本上一压下去，它大概就整个就开了，很省力的一把刀子。你看两，就是轻轻一划就开了，轻轻一划就开了。开了。好，那这个水果切完之后，我们再回到这个锅子这边哈。你看每一个，我们都，哇，这个味道真的是很香，尤其是新鲜的状态。然后我们接着把这个枸杞先加进去，枸杞，然后冰糖，加进去，然后倒入水，大概1000cc 左右的水。然后剩下的就是交给这个锅子跟时间了。好，开瓦斯，就开始慢慢的给它熬煮起来。然后因为那个冰糖啊，它会沉在最底下，所以你在熬煮的时候啊，稍微搅拌一下下，避免那个冰糖会整个跟锅子粘住。然后剩下就是这个熬煮的时间了。然后这个熬煮的过程啊，我们先用大火、中大火啦，先把它稍微让它快速熟，就是沸腾一下，然后慢慢的关到中小火，再让它至少熬煮个20分钟，因为我们要把这个果实啊，整个里面的那个成分都把它萃取出来，还包含这个枸杞因为这枸杞是晒干的，所以它已经有一点扁扁的这样子。那经过比较长时间的熬煮啊，它里面的那个成分就会完全被吸出来。那我们就是喝这个金枣枸杞汤这样子。你看这个煮着啊，它的汤汁啊已经慢慢变成金黄的，然后开始沸腾起来了。然后记得啊，你一开始煮的时候可以多加一点水，因为你看它一直在蒸发。然后它沸腾起来之后啊，我准备把火稍微关小一点，然后我要把锅盖起来，让它再煮个10分钟左右。好。经过10几分钟，将近20分钟的一个熬煮，我们来开看哈。哇哦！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汤汁，它目前已经是完全金黄色的了，而且这个，你看这个枸杞跟这个金枣啊，已经完全被煮泡了，就是它已经完全都属于一种充分进水的一个状态。那等一下我们就把它装在马克杯里面给大家看看哦。我们用这个 IPA 的杯子来装，因为它比较厚实一点哈。等一下在喝的时候比较不会烫到手。然后我先把它舀出来，给大家看看它的汤汁长什么样。哇，你看，完整的金黄色，会咬到一些那个枸杞，没有关系哈。很烫，等一下稍微冷却一点，我们再来喝。然后把它放一个荆棘在里面，因为这个荆棘也是可以吃的哦。这生吃啊，要煮熟了吃都可以。这就是一杯这个清肺，然后可以
照顾好你的呼吸道系统，尤其是在这个 COVID-19 还有冬天，就是空气比较不好的时候，多喝这个，就会对自己好一点点。